事的话，你别听他的。他老说的是 trash words， 垃圾的话。那就 BO 三开始。开始了。艾克和蓝。决赛，新人决赛。决赛开始了。好，谁会赢？我们一起看看。别抓，对。开始是这个连招。对，其实蓝来说有一点麻烦。第一是艾克，因为是剑的那个角色，对，剑角色还是比较麻烦。第二个是他的艾克是自己回墙，不是特别，他的回墙不太好。但是蓝的自己回墙也，蓝能用普币就是 gimp 艾克吗？也没有没有。没有机会。对，所以哦，没死，还没死。但是，我死了啊，没死吧？对。好，在这个场合是的，对，有的角色是可以，但蓝是真的很难。没有办法。对，没有办法。对。好，哦，又来了。嗯，就是你有最喜欢的动作。对，但是这个动作是只有新人 OK。我已经说好了，但是太矮了。对，好 ，OK， 然后漂亮，刚才是 smash 之后马上开始攻击。哦，直接上 smash，这个是他读到对手的跳，别跳啊，好。哇，蓝就在等你跳啊！对，这是用那个上 S。好，连招开始。啊，开始。哦，漂亮！别，哦 ，what？ 这个是非常漂亮。你刚才是一个 jab rock。哦，哇，漂亮，太漂亮了！这个可以，对，很帅啊。好，对，这个是一个答案。其实上臂是他是开始的时候他没有攻击，嗯，所以直接知道他的上臂过来的话，直接抓住。对对对 对。所以他在板边上的那个方法是他你知道，那就直接抓就 OK。所以哇，这个真的没有办法回墙了。但还行，如果更强的角色是真的不能回墙，所以这个角色还好，艾克来说还行，但是。还是你有一点跳了不多，跳了太多了。嗯，确实，但，哦，这个当然是还是蓝也很重。嗯，虽然读到了，有点可惜。OK， 哦，这个是空后两次失败了，那就已经。这个是艾克。对，艾克三四个 DA 就 OK 了，就会死了。对，好，那这个艾克的魅力，如果一点点读到了就可以击杀。然后现在判的是特别难受，觉得怎么打。167。对，空前都没死了，所以。对。哎呦，还是有问题了。好，哎，来了这个。对，这个是最恐怖的一点，还没死，艾克很重，然后这个不能重罚。好，180啊。这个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哦，用补币，艾克生气了。啊，对 ，DA 就太强了。DA 忍负啊，啊，就死了。哦，你够伤币太多了。对，这个欲望太，对，这个伤币太可惜。好，1-0。好，小将场。也是挺好的地方。对，可以了。北京 Smash 在北京哪里了？我们有三个地方。对，有一个在东城，一个在三里屯，一个在那个离三元桥很近。对，三元桥、北新桥还有三里屯，有三个地方。我们在有微信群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北京的话欢迎。OK， 然后现在是一下子连招开始的Panda，然后
哦，这个漂亮，但是田径它这个是最大的问题，因为它真的太肿了。对，而且蓝的那个，哇！我躲避完了之后再上臂，啊，对，这个再上臂是没有成功。来了，没有死，但是，哦，哇，哇，这个漂亮，这个空后非常漂亮。对，就是虽然尼哥也是想击杀，但是被猜到了。爪，再打，哇，打，哦，没死吧？我觉得。闪避就死了，对。他的甜点。哦哦，没事吗？对，哦，漂亮，然后可以可以可以，先要，哦，这个是蓝的，哦，这个太帅了，哦，空前转身空后，虽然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还是很重要，而且很强，难度也高，所以这个非常漂亮。好，现在攀的有点活跃了啊。啊啊啊！哦哦，死了 ！What？ 翻的啊 ？What？ 哦，哇哦，好 ，reset，reset。现在二比零变成了一比零啊，一零比零，零比零，然后再石头剪刀布。哇哦，这个太漂亮。Yeah, really. 他真的是 he controlled everything about neutral. Yeah, it was really, really good. Really cool. Neutral B. Be... 好，角色是一样，然后就开始。但尼果也有机会，所以就是看看这次是他是用什么样的战略来打，然后选择是一样的地图。嗯，那还行，这地图还行。哦哦，好，开始连招，这个太疼了。艾克的这个连，哦，苦逼苦逼，哦 ，OK， DA， 啊啊。啊啊哦，好闪避，但是这个闪避哦，成功的话很有意思，嗯，非常好。好，七七一百二十六，护山应该是除了 smash 之外不会死，但是艾克的话有一个哦闪避哦，差点，没事吗？能回来吗？不能回来，哎，回不来吧，回不来。好，非常漂亮，先拿是一条命是 Nigo， 然后抓着，哦，连招没成功，但是没关系，直接，哦，这个有点焦急啊， OK， 但是停不下来，对 DA 就是不会死了，对，现在168，所以就有点难一点， OK。现在帮他想有一点焦急击杀，但是上臂来击杀，太漂亮，哇，这个上臂特别意外的，但是意外哦，但这次没成功，哇，漂亮，嗯，这个非常漂亮，哦哦，已经平反了，哦，哇，哦呼，这个连跳不错，对，但是上臂来一个尼狗闪避，然后直接 DA，啊，这个 DA 改变自己。非常强，但是，哦，没死，应该先对，然后，有点烦的，有点焦急起来，焦急了就，对，焦急了就挨克了，不必不必啊，空 A 空 A 空 A， 然后就直接击杀，啊，等一等，对，非常漂亮，一个勇敢的寒碧，没事吗？你有没事吗？哦。
哇，第二次抓就是这个有点可惜。哦。抓连脚开始，但是这次是还好，没有特别疼。不必，哦哦，我的也没成功，但是，哦，这个 ，OK， 百分比特别一样，继续啊，六十周，给、OK， 很好的抓，对，非常漂亮的抓住。哦，啊啊，这个方向有点可惜，还会有 cross up， 对，有点可惜。哦 ，what？ 但是啊，互相错误了，这个最可惜。哦，真的吗？好，是不是有一个攻击，互相多注意。啊，这个是有点忍不住的，是尼古，然后，啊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哇哦，直接 DA 带走，好，1-0，尼古，好。好，那现在1-0的情况之下，角色是一样，我们看看，来了 ，Panda Express vs Ike。Nigo， 然后 Small Battlefield， 好，然后有一个 Xenoblade 的声音，非常好 ，OK， 好，先连招开始了，但是艾克是被连招没办法，只是这方面应该是可以放弃，但是先用 Panda 是还是要控制空间。其实这个空间的控制方法非常漂亮，但是这个小将城是有特点，他的Hand Smash可以在板子上也可以命中，这个是比较好一点的点。来了，哎呦，还是挺近的。对，爹来啦，这个爹是特别强。对，这是第一，是收益非常高，命中了就拜拜。哇，小斯巴什没成功，这次是不应该着急，但是这个是跟上回一样，看的就是下不了塔了。对，因为很重，而且尼古也是比较注意。对，这个不行。对，好，那百分比一样。一条命啊，二条命都一样。哦、OK， 连招，抓，没事吗 ？OK， 来了，枪毙，哦，抓连招没有成功，没有成功直接枪毙 ，DA 哇、哦，如果这个 DA 来枪毙，但是没有特别大的攻击。来了，空位之后的再上空上，好，来了，哦，差点，还没死，但是再次是应该，应该死了，应该死，对，艾克的空上也太可怕，哇，来了，这个 DA 太强了，这个是非常好的那个。非常好的那个攻击，好，漂亮，但是来了香槟，
再次伤害越来越高，然后再次 DA、哦、还有一次吗？哦啊，没事吗？直接带走二比零，恭喜你哥！恭喜你哥！二比零冠军 Arcadia。太难了。